北京时间8月13日，今天老鹰新领袖特雷杨首次出镜，为球队拍摄了他身穿老鹰球衣的第一组定妆照。上赛季，他场均 27.4 分 3.9 板 8.7 助 1.7 抢断，在 NCAA 里打出了恐怖数据，再加上三分球非常精准，他也因此得到了小库里的称号。27+9 小库里力挺豪哥，亲自拜他为导师。舒豪刚来球队地位就稳了，但特雷杨非常谦虚。他在接受采访时透露，将林舒豪视为自己的导师，他会成为我优秀的导师。他知道我需要什么，他显然可以帮助到我。好处是我们处于一支重建球队，拥有很多时间去实验，并且找到最好的方向。本来，大批球迷还对豪哥加盟老鹰后的地位很担心，但现在看起来他们可以放心了。特雷杨既然能把舒豪当导师，那么在老鹰的地位和出手权，豪哥应该是不用担心了。只要他能和特雷杨一起首发，并且担任好他导师的角色，老鹰也不会亏待了林舒豪。NOXV